那么接下来就到了咱们同学们最期待已久的环节了，就是现场提问，来跟咱们的堪布大师进行互动。对于今天这个话题，大家有什么样的疑问或者感兴趣的事情，都可以与堪布大师进行交流。大师您好，我是那个政治与行政学院的研究生，然后想问你一个问题啊。我们知道每一种文化都是要不断的变化，以更好的适应它的发展。那么佛教最初起源于印度，然后传到了中国，那么它是有一点变化的。然后在今天，就是说面对21世纪现代化、全球化这样一个大背景下，那么佛教又有哪些新的变化来更好的发展它自己而且那个来适应这个变化的世界？谢谢。佛教的内容呢，我认为，从公元前500年到现在21世纪啊，2500多年的这个历程当中的话呢，应该从佛教的内容呢，就是不需要任何的改革，或者是佛教的这种内容呢，完全成为现在我们人类的这个思想进化啊。这一点不是我由一个佛教徒开始赞叹的啊，包括这个西方哲学家，就是像荣格啊，以及呢，就是现在非常多的这些智者们，就是通过就是像这个刘歆先生啊等等，就是他们只是看到几本书以后，就是对佛教的进化是如此认可的。而且我们也在通过多年的这个研究和学习的过程当中呢，佛教里面所讲到的这些呢，应该是人类，我刚才讲呢，就是一直是到任何一个世纪的改变的话，佛教所讲到的这些理念呢，就是不会改变的，就是需要的。只不过是它的发展呢，根据不同的历史和根据不同的朝代，可以呢就是适应就是当地的这个文化传统。佛教到了汉地，就是以汉文化的这个传统结合一起的时候呢，一直适应这个汉族的这种传统。那么呢，就是它适应的这种文化方式呢，就是进行这个发展。它在我们这个青藏高原，就是在藏地的时候呢，也是以藏文化的这种习惯和传统或者是风俗呢，就是结合在一起，然后跟他们就是一起这个发展和进步。所以说这是每一个朝代和每一个民族，他跟自己的祖坟也好，自己的这种因缘有一定的关系。但从佛教的真正的内容方面的话呢，我想是不管是在任何一个时代呢，都能经得起历史的考察，同时呢也能这个经得起后面的智者们就是对他的这个进行这个智慧的剖析。哎，你好大师，我是马克思主义学院的研究生，我想问你也是最后一个问题。刚才呢我听了您的讲座受益匪浅，我想有一个疑问想问，就是您是弘扬佛学的，我想问一下佛学的核心价值是什么。第二个，能不能给我列出佛学里面3到5个关键词，就问这个问题，谢谢。第一个问题呢，我在想是这个你是马克思那个马克思那个什么刚才说马克思主义学院的，对，马克思主义学院的话呢，你的这两个问题呢我待会回答。首先呢，我问你，按照这个马克思的这个理念主义的观点来讲，你可不可以先给我提供3到5个字的最关键的词？大师你好，按照我的理解啊，我们马克思主义观点呢，首先第一个呢是唯物，因为马克思主义哲学首先就是一个唯物辩证法和辩证唯物主义，我认为这两个呢是应该是它的核心的，所以呢，刚才听了大师的这个讲座呢，我也受益匪浅，我就想了解一下这个佛学里面的这个核心价值是什么。因为现在我们也在讲社会主义核心价值，因为每一个文化里面，我想应该还有一个子系统里面也应该有一个价值。第二个呢，就是佛学里面应该呢，它这个佛法是无边的，非常宏大。
里面应该这个博大精深，但是作为我们要了解这个佛法，首先应该知道它里面是有几个比较重要的主题词，这样我们沿着这个路去了解可能会更加好一点。嗯，好，谢谢。我第一个给你回答的就是佛教啊，佛教里面的核心价值呢，佛教可以分那个小乘佛教和大乘佛教。如果是按照这个小乘佛教的核心价值的话呢，那么从烦恼当中自我解脱啊，就是这是自己就是从烦恼当中得到解脱的话，不管是人也好，任何众生呢，就是都很需要。现在很多众生很痛苦。而按照大乘佛教呢，对自我的解脱就是并不是很重视，一定要利益一切众生，利益一切众生。那么利益一切众生呢，就是大乘佛教的这个核心价值。所以我们按照大乘佛教的话，每一个修行人他希求佛果，但希求佛果最终呢，还是要向获得所有的这些天边下的一切众生呢，能就是得到真正的这种这个解脱。所以它的核心价值呢，就是在利他上面。那么我们现在的这个社会呢，也缺少这个利他。如果不管是这个提倡马克思主义也好，或者说是现在的这个社会主义价值观也好，如果每一个人都有减少一点自私的心，帮助一点他人的心，这样的这个越来越多的话呢，整个这个社会也好，国家也好，都变得这个真实的和谐。所以这是我想这个这样的佛教的核心价值呢，不违背任何的这个国家或者说是任何地方的这个而且呢不但是不违背，就是非常需要就这样的精神，我是这样认为的。然后第二个问题，你说是用3到5个字的话呢，我想佛教在汉传佛教当中，六祖大师呢就是说过，说是这个烦恼即菩提，就是我用这几个字。那位同学。堪布你好，是这样的，有一个问题我一直想了很久，就是去年的时候，那我去了云南的松赞林寺，然后在寺庙里面的时候呢，我看到了一个场景，就是在主殿的对面，然后是一个卖香的佛堂，可是在它的旁边却有一个小商贩，是这样的一个商店，它居然是在卖烤制的香肠。那我觉得佛家应该讲的是吃素，那寺庙里面其实它是有僧侣在的，可是它我感觉上来看，这个就是已经是了一个约定俗成的这样一个情况，那这些僧侣们也是没有制止的，那这样不算是说对佛祖的这样一个亵渎，还是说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也就是说它反而显示了这样佛祖是有一定包容性，也就是说这种情况是存在即合理的呢？谢谢。我以前去过普陀山，去过普陀山有一个叫做福广普照的饭店里，我一进去以后呢，都在这个杀鱼啊，就那这个你说怎么看待啊？是这样，因为我觉得如果是说公共场合的饭店啊，或者比如说我们的广场乃至于学校的话，因为毕竟说有些人他可能是不信佛的，有些人是愿意相信的，那这样的公共环境可能没有办法，但是不是公共环境，是一座寺院的门口，难道就是说这要强调每个人的自律吗？对，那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其实我们在任何一个清净的寺院，他可能诸位呢，因为现在的这个社会是比较复杂，不一定寺院自己的本源，但是有时候呢可能会有各种各样的商业的这个气息，这是不仅仅是云南，还在现在这个汉地的四大名山各个地方的话呢，你可能很认真的去对待的时候呢，有许许多多的一些不太这个如意的这个事情呢，这一点呢，佛教徒本身呢也有可能他们自己没有制止或者没有发现，就是有可能的。但是最重要的呢，我们现在的很多人把这个寺院呢，就是作为一种商业的手段呢，这种现象是越来越严重。所以我们作为佛